你家吗？OK。挑战在地铁逃生中，只用金色卓越 M416赚取600万的物资完成撤离，这也是粉丝投稿让我挑战的。作为宠粉主播，必须安排好吧。武器咱们已经准备好了。M416虽然是刮痧神器，但是主播这实力就不用多说了吧？你们说我能成功走出大山吗？好了，咱们废话不多说，不多说废话，废话说多了也是废话，所以我们不说废话。小珍一扎双人4排辐射区猛攻。对了，兄弟们，先公布一下上期视频答案好吧？上期正确答案是 AK， 恭喜以上兄弟们也是都答对了，必须安排你们上电视好吧？还没上电视的兄弟也别着急，机会还是很多的。今天这期比较简单，听不出来可以多听几遍，听出来的记得把答案留下来，下期上电视的也许就有你了。那你们注意听哦。嘿嘿，怎么样，兄弟们？听出这是哪把武器的声音了吗？应该难不倒你们吧？OK 啊，咱们也是第一个到达的。走走走，赶紧下辐射区。杜可爱，准备看查。前面箱子还没开，那就证明辐射区还没有人来过。趁他们还没下来，咱们抓紧时间开箱子。开完门口的箱子，咱们直接去洞里，洞里开完了再去主楼。兄弟们，按照我的这个路线走，绝对吃得饱饱的。听枪声，他们还在上面打，打吧打吧，等他们下来啥都没有了。辐射区也是终于下来人了，本来想在洞里蹲他们一波，没想到这帮人直接去主楼了。走走走，咱们也去主楼，看看能不能偷袭他们。听脚步，这敌人在楼里，也是看到了，直接打。OK， 也是打倒一个，一回头，徒弟也是倒了，赶紧支援，打倒直接补，不给他们一点机会。OK， 楼里还有一个脚步，徒弟有自救器，咱们直接猛攻好吧。哟，刚过来就看到这个小伙子了，这小伙也是有点猛呀，不知道往哪走。直接补了，让他破产去吧。哎呀呀，太可惜了，居然爆了一个粉光，算他这次运气好。这个盒子是个红光，赶紧看看爆什么了。哎呀，我靠，就一个老爷显卡，好，这是来了一队飘仔呀。这回附近也是没脚步了，那咱们继续开箱子，一会再刷BOSS好吧。光子机一个，直接起飞。现在咱们的估值已经470万了，就剩主楼还没开了。走走走，先去把 BOSS 刷了再说。刚想在这卡一个无伤刷 BOSS， 外面也是有人过来了。兄弟们看到了没？他就在门口。走走走，让我看看谁这么大胆，还想蹲我。哎呀，我靠！敌人打我怎么这么疼呀？好悬，给我秒了！赶紧补个状态。OK， 我又满血复活了。走走走，刷BOSS去。哇哇哇！爆成光了，你们猜猜会是什么？7级包6级头，还有一把 PKM， 可以，必须都拿上。5级甲就算了吧。哇哇哇！一个箱子4个红，谁能有我开的多？我操！哎呀，我靠！进来一个卧底，卧槽，这是啥意思啊？当我不存在啊？把枪丢了，可以饶你一命好吧？怎么不说话呀？我操！哎呀呀，怎么一枪就没了？我这可不是故意的呀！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走了，咱们再去把矿都拿了。哎呀，我吃饱了，吃饱了。辐射区已经吃干净了，咱们的估值也是有700万了，时间还早，咱们再去外面刷个 BOSS。好的。哇哇哇，这个 BOSS 也能爆红呀！6级甲一个，不错，必须拿上。走走走，徒弟说他还有张红卡，再去把红卡开了好吧？可以，这爆率我很满意。哇哇哇，爆了一把 AK， 牛批呀！其他箱子都一般，咱们把 AK 拿上好吧？走了，这次也是吃饱了，咱们赶紧溜了。美好的一天从撤离开始。本局收益刚好600万多一点点，挑战也是成功了好吧？下期想看什么打在评论区。